本期讲解一个免费 AI 工具一键生成武侠玄幻类视频的教程，原创度高画风精美，单账号日收益500以上的一个项目啊。这个项目就是利用 AI 工具生成目前很火的武侠或玄幻类的中视频，此工具完全免费，不需要任何成本，生成的视频画风精美，原创度高，而且能够生成几分钟的原创视频，操作十分简单，即便是小白也能轻松做出质量很高的原创作品。课程包括项目介绍、项目准备、项目实操、边缘方式都有详细的讲解。这是下载之后的整套教程，4节视频课程，还有需要的工具全部都有提供。如果需要本套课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文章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一键生成武侠玄幻类视频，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